大家好，我是赵姐。今天中秋节的呀，孩子们放假了，都来团聚。我在这里祝这个支持我的朋友们中秋节快乐。今天来开杀鸡，哎，今天鸡你好乖，你是羊年一道菜。本来我也不想杀你，害怕开来乖。先烫鸡爪子，烫鸡爪子好看。哎，这鸡大。自己喂的鸡好吃。烫透。摇出来，大清里头。把它卷起来，盖着锅。哎呦，你打！哎呦，还活着了！这是啥？好，鱼。你干嘛呢？啊？给你做人工呼吸。换着换着。哎呦，你可不行啊！哎呦！你把它放进去吧，把那个啊。不行的。这都不行的。这个太大了，那有四个大公鸡，四个大公鸡。
来来来。来来我小，小的，好嘞。要我吧？嗯，妈妈。咋了？嗯。不着急。我那也没有不到。到时候妈妈先倒水吧。九万的吧，车，哎，不是，是够着了吧？够着了，哎呀，包，九不住了，这完了我，我咋了？是这个味儿，这个大。我要这个。你确定没钱？哎呦！Oh.